大家好，一个工作正常的空调啊，除了我们能在室内感受一个舒适的环境之外，我们还可以根据室外机的粗管和细管的一些特征来判断空调工作是否正常。在夏天，一个制冷工作正常的空调，它的粗管和细管的阀帽这儿都是湿漉漉的。温度越高的天气，这儿的冷凝水就越多。如果你们家的空调在夏天的时候，这两个阀帽这儿非常潮湿，甚至现象滴水，这就是空调正常工作的一种表现。当我们发现自己的空调制冷效果不好，并且室外机细管的阀帽这儿结霜的时候，这种情况下呢，大多数是空调内部缺氟了。这个时候就需要我们加注制冷剂，达到一个正常的制冷效果。加注制冷剂的时候啊，可以眼见着这些霜呀，很快的就会化掉。除了细管结霜呀，粗管也有结霜的时候。粗管结霜的时候，室内的制冷效果也不会太好，很可能是室内机蒸发器的冷量呀没有完全散发到我们的室内。粗管结霜呢，一般有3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室内机的过滤网太脏。第二个原因就是粗管在我们移机的过程中呀，有压瘪的现象，使制冷剂在粗管中2次节流。第三种原因就是内风机中的管流风扇有故障，不转或者是转速慢，使室内机的冷量得不到充分的散发。当然，最常见的原因还是第一种和第二种，大家呢可以根据现象去查找原因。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粗管和细管都结霜。在遇到这种问题的时候，我们可以先拔掉电源，当这儿的霜全部化掉的时候，我们再插上电源使空调工作，看一下是细管先结霜还是粗管先结霜。如果是细管先结霜，那么说明啊是制冷剂少了。如果是粗管先结霜呢，就按粗管结霜的这个流程去检查，一般情况下都能很快的排除这个故障。